原本我打算春节的时候休息一星期，但现在毕竟是非常时期嘛，所以呢，我就加班多做了一期节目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留在家里面，陪陪家里人，度过一个好年。Hello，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吃西瓜的鉴黄师，很高兴来到我们百名 AV 女优故事的第69集。本期的主人翁是常年霸占 DNM 女优排行榜前10的发片神器苏沐葵。要知道，苏沐老师在2018年发布的作品高达了188部，如果再加上一些合集，那么他参与的作品更是高达254部。这样的发片量在2018年绝对是女优当中最高的。倘若不是之后有深田咏美的横空出世，想必苏沐老师要在2020年捞一个什么新人奖也是很有可能的。但更无奈的是，由于东京奥运会的原因，有着暗黑奥斯卡之称的 DNM 年度女优颁奖典礼今年大概率会被取消掉了。你说这找谁说理去？哎，好了，新闻播报完毕，就让我们回到今天的女主角苏沐葵。苏沐老师出生于1998年，她在2017年的时候以单体企划女优的身份正式暗黑出道。由于出身京都的缘故，在拍摄的时候，苏沐老师居然还用一口流利的京都方言来进行演出，真的是太可爱了。可惜对于日文不懂的我们来说，感受不到那一份可爱。而最为神奇的是，她在出道的两年时间里面，不但身高从153公分长到了155公分，而且胸部也从 C cup 变成了 D cup。 没想到苏沐老师的身体居然还处于发育的状态，这也让粉丝有了更多的期待。出道前的苏沐老师曾以地下偶像的身份进行活动，虽然至今都没有办法在网上面找到关于他当时当偶像时候的影像，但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，苏沐老师从小就很喜欢唱歌，特别是一些动漫类型的歌曲，所以 cosplay 也是他的拿手好戏。也因为曾经当过地下偶像，苏沐老师深深的明白做这一行非常的不容易。他也一直都告诫自己，不要认为有粉丝是理所当然的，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要以努力的姿态做好每一件事，这估计也是他之后成为发片神器的基本信念吧。至于苏沐老师出道的原因，我相信很多人都会觉得，哎，不就是为了想成名吗？但事实完全不是这样。苏沐老师之所以会 AV 出道，纯属是因为他对性的好奇心，想体验一下不一样的男优。好吧，不管你信不信啊，反正我不信。配合苏沐老师的外形条件，他的作品基本上都是以学生和戏妹的角色为主。但细心的朋友应该也发现了，由于他不断的努力和尝试，现在即便是人妻的角色也可以胜任了。除了拍摄 AV 之外，苏沐老师还为日本著名的美少女成人网站 SQ 拍摄过不少的视频，而且还拿到网站的年度美少女排行的第一名。苏沐老师的实力果然不容小觑。至于他的初次体验是在16岁的时候，当时的男朋友还是别人介绍给他认识的，第一次的感受虽然很痛，但也是非常的幸福。至于出道前的经验人数，据说是三个人，其中两个人是苏沐老师的男朋友，而另外一位则是他打工的时候的前辈。因为平时大家都玩在一起，有一次他们唱完卡拉 OK 之后就情不自禁地搞上了，但呢也只是一次而已。在2020年的1月份 DNM 十大女优排行当中，苏沐老师总算击败了他的宿敌深田咏美，爬到了第三位。他们两个年纪一样，出道的时间一样，同样身为发片神器，被广大的移民群众拿来做比较也是理所当然的。但任何人都不可否认，2019年的暗黑界是属于深田老师的。至于在新的一年里是苏沐老师能够后来居上，还是深田老师继续独孤求败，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两位老师的服务精神再如何的旺盛，也要注意身体哦，千万不要把自己累坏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，请不要订阅该频道。